我什么时候说不想娶了？这就对了嘛，想娶就给个痛快话，什么时候娶？嘿，你个榆木疙瘩，什么时候娶？娶不娶？娶。殿下，今晚就娶。 天地为鉴，鹏程王为证。我沈直愿娶王子金为妻，一生一世绝不背弃。你可愿嫁给我？千里一线生机，梦里一曲藤，月色中看夜凉如许，爱不离心不羁不辞。 此生擂鼓下笑我偏执，痛到风花雪月与你，用尽这一生的眼泪换不今日。待天看云起再浪迹，此刻各思切切操心志，爱抚刀笔尖巧与你，踏过这一刻的生死绝尘而去。 相互编织，痛到风花雪月与你，用尽这一生的眼泪换不今日。待天看云起再浪迹，此刻各思切切操心志，爱赴刀背剑鞘与你，踏过这一刻的生死绝尘而去。 这酒是哪儿来的？不是城内油料不够，酒都拿去进木头了吗？我就私下藏了一点点，就一点点。<笑>这些小菜都是你自己做的？那当然了，要不然还能有谁啊？嗯，看起来还挺好吃的。哎，你赶紧坐下，尝一尝。哎，我当然要尝一尝啊。鹏程王，请。怎么样？ 味道如何？嗯，城里缺盐，不愿立妃。太淡了，这个怎么样？城里缺柴火，也不愿立妃。嗯，没熟。 这个，你再尝尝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这个肯定没问题。我不健康，你再好好的给我做一顿，我要吃一辈子。可是怎么会？喝酒，嗯，干杯。
现在回想起来，第一次见你是在太妃寿宴上。如此推算，我们第一次见面应该是在舞房吧？舞房？嗯。那个坐在二楼雅间的人是你？那个戴着面具的舞姬不就是你吗？那个时候你还是我不共戴天的仇人。你啊，拿着剑满腹的追杀我，但现在你已是我生死不弃的爱人。一曲送君行我苦练数载，本是因为怨，可没有想到却换来这样子的缘，离歌惜之。四哥，谢谢你。今日离歌再为你舞一曲可好？嗯。情深缘浅不由己，命运握在你手心，此生我愿寸步不离，一夜一夜不离。若非被斩已是狼藉，再剩下就潦草结局，一颗心在流泪之谜。错爱一生为你痴迷，一生为你倔强，一次又何妨？不尝一个奇迹，世间负爱已光芒。非一丝间交错心若比划刀割，不问是非的事。殿下，说，魏军已达和谈地点。知道了。告诉我，你们身后是什么？大宋江山。你们身后是谁？大宋百姓。大宋江山就是我们的家园，大宋百姓就是我们的亲人，我们两万将士为他们守住这最后的屏障，守不守得住？守得住。好，楚虽三户，亡秦必楚也。我们两万将士誓守码头，魏军想要入侵我们的家园，就要从我们的尸体上踏过去，拿出你们的看家本领，给魏军致命一击。他们也许能夺走我们的生命，但是他们永远都不能夺走我们的家园。好。李承勋、沈之，末将在。码头交给你们了，万事以码头为先，以百姓为先，誓与码头共存亡。